她是世界上最可怕的女人之一。出生于前苏联军人家族中的巴拉莱卡，在很小的时候，为了恢复父亲的声誉而选择参军。在经历无数战场后，她成了一名冷酷的军人。但是从阿富汗战场回来之后，国家解体，被开除军籍的巴拉莱卡一蹶不振，她的部下也陷入到极端的落魄和贫困中。在她分队长因为负债被杀之后，巴拉莱卡终于醒悟过来，带着军队加入了俄罗斯黑帮。在那共同目的以来，他们已经走过了无数的战场，如今涉足日本，他们的下一个目标就是救风组的新任组长。学旭和学妹从图书馆出来，抬头赞了一句夜色不错。学妹有些惊讶，学旭不是不喜欢学业的吗？学旭突然捧起学妹的脸，要她和母亲好好相处。几辆车子驶过院子，将门口的空地围满。在救风组的簇拥下，救风组新任组长救风学旭告别学妹，坐车离开。他的眼神变得无比沉重，学妹彻底懵了。温柔学姐竟然是黑帮老大，这是不是太刺激了点？学旭上任后第一件事就是寻找巴拉莱卡的踪迹，但是对方隐藏得很好，常规手法根本找不到。虽然已经决定踏入黑暗，但看着窗外的夜景，学旭还是忍不住落下了泪。他向吉田表示感谢，吉田就是板东死后前来报信的小弟。学旭在板东死后召开会议，宣布要为板东报仇，但多数组员都持沉默态度。多亏了吉田站出为学旭出头，和板东没有半点血缘关系的学旭都愿意站出来为老大出头，但身边的人居然连个命都舍不得。之后阿银担任先锋，单独行动，莫斯科旅馆在巴拉莱卡的指挥下全部撤走。但以巴里为首的另一派俄罗斯黑帮可是倒了大霉，因为联系不上巴拉莱卡，首先提出先向莫斯科旅馆听取指示，结果被生气的巴西里四川了手掌。因为巴拉莱卡到处煽风点火，导致大头目对他失去了信任，因为他憎恨着俄罗斯军方的走狗，像巴里这种人他是不可能放过的。几辆车停在餐厅外，巴里西察觉到不妙，立刻喊一声趴下。救风组手持机枪朝店内疯狂扫射，一轮开路之后，就轮到了银的登场时间。阿银是真正的武士，用刀的高手，一众人完全没有反抗能力的被砍杀。巴里西也因为不会日语，提供不了情报被杀。这告诉我们，学好一门外语多么重要，关键时候能保命啊！莱维从美军基地拿到了贝尼给他邮过来的枪，回来后看到洛克脸色不好，出租车上正报道着数名外国人死伤事件。巴拉莱卡希望的混战终究还是开始了。洛克放心不下学旭，想要莱维陪他去看看。莱维脸色也沉了下来，他让洛克好好想想他们的立场。学旭既然是救风组的人，就一定会被卷入到这个漩涡中。按照巴拉莱卡做事的风格，是绝对不会放过他的。学旭和他们不同，只是个普通的女孩。莱维问他有什么不同，他已经是这边的人了。而巴拉莱卡准备按照黑帮的作风处理，没有什么不同的。莱维的表情变得很悲伤，他提醒洛克，这里是分水岭，要是越过了这儿，可就没有路可以回去了，他明白吗？说完之后，莱维又是一阵挠头，让洛克忘了之前说的，他在这里只是洛克的枪，他的职责就是保护洛克的安全，而不是干涉他的理念，所以他会陪洛克去的。巴拉莱卡贿赂了酒店服务生，让他除了俄罗斯大使馆以外的电话都不接。巴里西被杀的事，他们当然已经知道，而这也正是巴拉莱卡想要的，暴力的领域将由他们来执行。吉田来送雪旭回家，结果一推开门，火枪手居然早就已经到了。吉田生气地骂他不懂规矩，此时的他还没有察觉出不对劲。然而进屋一看，屋里居然围满了小混混。吉田以为这是他找来的帮手，没想到火枪手对着吉田就是一枪。原来他看救风组没前途，居然想挟持雪旭去投靠香沙会或俄罗斯。吉田抱着火枪手的腿让雪旭快跑，却被火枪手乱枪打死。雪旭逃跑的时候撞倒了一个花头巾，结果被对方一阵拳打脚踢。见此，火枪手拎起罐子砸在了花头巾头上，拽着花头巾边打边笑。雪旭如果不好好听话，可是会吃苦头的。洛克和莱维来到雪旭家，刚一下车，莱维就警戒地掏出了枪，周围都是熟悉的味道。这时洛克才发现门口全都是凌乱的脚印。洛克不管不顾地冲进屋内，然而屋里除了已经死的吉田，已经空无一人了。如果是巴拉莱卡动的手，雪旭也应该死在这里了才对。莱维仔细观察了枪口，发现并不属于大姐头和俄罗斯黑帮的枪，而是大口径的左轮手枪。用这种爱显摆手枪的只有一个。而就在这时，阿英悄无声息地出现在两人背后，挥刀朝着莱维的脖子砍去。莱维也反应极快地握枪回头，两人僵持着。阿英觉得很奇怪，他并没有在莱维身上闻到火药味。洛克赶紧解释不是他们开的枪，莫斯科旅馆也没到，出手的是其他人。阿英也不管洛克说想要救雪旭，收了刀就要离开。洛克问他回来的时候有没有听到车子的声音，外面的地上全都是车印子。从留在现场的脚印来看，对方也是从远处大规模前来的。阿英单枪匹马前往根本来不及，绑架雪旭的是他们自己人，肯定已经做好了对付他的准备。莱维是一流的枪手，和他们合作百利无害。阿英也觉得是这个道理，于是莱维偷了一辆车，在阿英的导航
往下的路上飞驰。阿银问洛克为什么要帮他，洛克只觉得雪旭不适合待在这里，他应该去过普通的生活。火枪手和小混混聚集在保龄球馆里玩脱衣游戏，雪旭马上要被脱光的时候，洛克几人总算赶到了。莱维让洛克去后门随机应变，他和阿银从正面进攻，语言不通没问题，战斗一开始身体就会依靠本能行动，他们就是这样的人。莱维和阿银的甜蜜双排就此开始，场子一砸，大门一踹，里面的人听着，你们已经被我们俩包围了。看到大小姐被欺负成这样，阿银彻底怒了，两人合作着，没一会儿就杀光了在场的所有小混混。火枪手见势不妙，把小弟推出去挡枪后，急着雪旭逃走，结果在下楼梯的时候踩到洗发露，摔倒在地。早就埋伏好的洛克抽起保龄球，对着火枪手的脑袋重重砸下，雪旭都看呆了。现在这里的情况可以说是一团糟。莱维提议他们分头行动，将这个地方扫荡一遍，之后在泳池汇合。于是阿银先离开，莱维笑眯眯的对剩下的混混开启了屠杀，没人能从这里离开。火枪手被洛克砸了脑袋，心情非常不好，没想到事情居然会闹成这样，计划也被搞得一团糟。小弟受够了和他混，想要离开，结果被火枪手毫不留情的打死。莱维抽着烟出现在火枪手身后，他现在对这个人渣的评价更低了。火枪手即使现在依旧普信，拿起罐子就要和莱维比枪法，结果他倒数还没数完，莱维飞起一脚将他踹得鼻血横流，当自己是西部牛仔的搁这搞对决，谁有时间陪他这种连三流都不如的贱货？莱维决定让阿银来处理这顿叛徒。火枪手追着莱维来到体育馆，阿银在这里已经等候多时了，两人互骂了几句，阿银手握刀鞘，决斗开始。而就在火枪手扣动扳机的瞬间，阿银挥刀而出，居然直接将子弹劈成了两半。火枪手甚至都没反应过来，阿银已经瞬移到了他面前，直接斩断了他的双手，将他打进了泳池里。火枪手不断的挣扎着，血很快染红了泳池。阿银摁着火枪手的脑袋将其溺毙。洛克将雪旭带到了更衣室暂避。雪旭问洛克为什么要来，洛克认为是他们将无辜的雪旭卷了进来。雪旭就知道洛克什么都不知道，他不是被卷进来的，而是站在正中心的人。洛克则是他的敌人，他继任了救风组组长之位，是救风组实质上的最高掌权人。洛克非常生气，这个世界充斥着厮杀和背叛，雪旭明知道这边是个什么地方，还要踏进来吗？雪旭又问了一遍，洛克是为什么过来的？洛克还是那句话，不能被卷进来的雪旭置之不理。雪旭突然提起板动，他认为对方的死是自杀，组织失去推进力，与顶上的组织疏远，必须与强大的势力对抗时，如果能救其出苦境的只有他一人，救风组不承认亲属之外的人继承。无论如何，他都只剩下了这一条路，这就是黑道的法则。洛克反问他的人生怎么办？所有人都为了让他远离纷争而拼尽全力，但他却还是选择踏入了黑暗，回想起自己经历的一生。雪旭心里想的却是，如果他能来得更早，事情就不会变成这样了。雪旭问他记不记得咖啡屋的谈话，人和头子是一样的，自己决定自己的方向，他不是被逼的，而是自己的选择。为了父亲和追随父亲的人尽他所能，洛克只觉得雪旭是在强迫自己背负责任，他不得不选择，不得不去背负。雪旭突然哭了，洛克就因为一直站在黄昏下才说得出这样的话，他如果不这么想，就根本做不出觉悟。别人的生命、名誉和未来都系在他的身上，他除了为这些去战斗，还有什么选择？洛克突然想起了前天那晚莱威对他说的话，雪旭在经历今晚之前，他无能为力，面对自愿步入黑暗的雪旭，他无言以对。洛克终于明白，他的脚没有站在任何地方，雪旭已经决定了，今后无论好事还是坏事都由他来背负。如果大家和阿银能以此获救，雪旭第三遍问洛克，他为什么站在这里？他为什么逃入东南亚的黑社会，又还想着追求日常的生活中的什么？但其实最后他什么都没有选择，没有回到平稳的日常，也没有踏入罪恶的黑暗，只是在这里止步不前。如果洛克想救他，那就连救风组一起救了。他做不到，因为洛克相救的根本不是他，而是不想失去本该丢掉的日常。如果对雪旭见死不救，那么他对日本留下的回忆，就连最后的碎片都不会剩。他什么都没有背负，就连本该丢弃的东西都还抱有一丝憧憬。这样的他到底能拯救谁？雪旭也想普通的活下去，就像洛克不想痛苦的活下去一样，但是他不甘心，所以他讨厌洛克。杀死火枪手之后，莱维对阿银劈子弹的绝招很感兴趣，想当场就跟阿银来一场，但阿银阻止了莱维把枪。莱维和洛克对他有恩，他不会动手，但是放心，他们以后一定有交手的机会。雪旭跟着阿银离开，他感谢洛克来救他，但今后还是不要再见了。而巴拉莱卡对救风组的奇袭也即将开始。